咦，有聲。这是什么呀？原來係 Sony RX18 M6 同埋佢嘅神病。Sony RX100呢是这个索尼最新的这个RX100系列的相机，就是 M6，就是第6版本吧。有一堆，哦，打开箱子，哎，神秘的小黑包，打开，就是一台。那长相呢，基本上呢，跟第4版没差别，哦，但它不一样的地方是第4版是f1.8的，这个呢最大光圈是 f2.8，但是呢它的长焦可以到这个340 mm， 所以非常强。它有更强的地方是自动，当然这个是全自动的，就它开合关都是全自动的，就不用推拉了什么的，自拍神器，好。那这个还有，它跟着它来的还有一个东西，哎，这个丢掉。跟着它来的呢，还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箱子，打开来看。OK， 打开。那索尼呢是宣称它这台相机是专门设计给这个 Vlog 用的，所以我打算，就不用什么 GH5啊，或者什么之类的。它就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手把，那这个手把呢是可以让你直接装在相机上。对，是吗？是，直接装在相机上，然后呢？这个上面呢，是暗的，而这个下面呢是有拍照、变焦和拍摄视频的遥控器，所以就变成这个非常方便，你只要拿着这个就 OK 了，你就不需要另外装一个很奇怪的三脚架，来使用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对吧？你看这个就可以完全翻过来自拍，这样子。它还有一个特色是怎么样呢？打开，所以这个本身也是一个三脚架。索尼，好了，今天开箱就到这喽，我要玩相机了。